你都吃过世界上哪几种最贵的海鲜？是帝王蟹还是蓝鳍金枪鱼？除了这些非常有名气的以外，还有一种特别不起眼的藤壶，叫做鹅颈藤壶。它被称为来自地狱的珍馐，其价格仅1磅就能卖到200欧元。如果品质相对较高的鹅颈藤壶，可以卖到4000到5000的样子。说它是极品海鲜一点也不为过。说到藤壶，就会立马想到那些附着在海龟与鲸鱼上的坚硬生物。其实不然，如果从名字上来看，藤壶与鹅颈藤壶相似，但其实两者是不同的物种。它属于凶木冥河科，但藤壶则属于无柄木藤壶科。由于鹅颈藤壶酷似大鹅脖子的长柄，才会赋予鹅颈的名称。不知道在国内大家都叫它什么？鹅颈藤壶对生活环境非常挑剔，它们不会出现在大海之中，而是长期附着在海边礁岩之上或峭壁的缝隙深处，生长状态是一簇一簇的。不断拍打的海浪富含氧气，并带来丰富的微生物。这样的生长环境决定了藤壶采摘难度巨大，它只有在海浪退去的一刻才会露出水面，所以采集鹅颈藤壶不仅十分危险，还要争分夺秒。因为海浪冲击的间隔时间很短，如果一不留神，就会被海浪拍到礁石上或卷入大海之中，可想而知它的采摘难度之大。因此，采摘鹅颈藤壶的人被称之为藤壶猎手，每年都会有人长眠于此。如果赶上退潮，在较高的礁石上也能发现，但面对如此丰厚的利润，人们仍然一如既往的冒险采摘，这就是鹅颈藤壶价格一直居高不下的原因之一。特别是在一些欧洲国家，人们对鹅颈藤壶趋之若鹜，整个欧洲市场的鹅颈藤壶都是供不应求。这主要是由于鹅颈藤壶富含多种微量元素，是一种非常美味的海鲜。藤壶一般就是鲜吃的，美味在舌尖舞蹈的感觉，让人欲罢不能。通过攀岩躲浪，成就了人们口中的高端美食。这不仅让我们感叹珍品难得，更感慨于大自然的神奇。这是印度渔民捕捉大型魔鬼鱼的壮观场景。每到这个季节，成群的魔鬼鱼就会出现在浅滩觅食，同时附近的渔民就会闻讯赶来抓捕。船头手拿鱼叉的哈拉少很快发现了魔鬼鱼的身影，双手举起鱼叉猛地刺入海中，周围响起众人的欢呼声，但可惜刺了一个寂寞。哈拉少收回鱼叉，看准时机直接跳入海中，这次正中魔鬼鱼的身体，同伴随后也跳入海中。被刺中的魔鬼鱼正脱掉鱼叉向远处逃去，哈拉少紧追不舍，奈何魔鬼鱼游得太快，两条腿的哈拉少根本追不上。同伴指了指逃跑的方向，示意哈拉少上船去追。不过挣脱的魔鬼鱼是逃不掉的，哈拉少刺中魔鬼鱼时，同时也将鱼漂刺入体内。现在只需跟着黄色的浮漂，就能找到刚才那条魔鬼鱼。哈拉少捞起浮漂，顺着绳子看去，前面赫然出现了一团黑影，调整小船方向，往魔鬼鱼追去。没想到再次发现魔鬼鱼群，但哈拉少并没有急着将魔鬼鱼拉到船上。根据以往捕捉经验，魔鬼鱼受到惊吓，身体的力量就会增加数倍。现在只能任凭魔鬼鱼在海中游动，但受了伤的魔鬼鱼力量消耗的也快。等魔鬼鱼的速度降下来，哈拉少将其拉到船边。此时的同伴拿着倒钩蓄势待发。当魔鬼鱼不再挣扎时，同伴举起倒钩，猛地勾住魔鬼鱼的身体。现在无论他怎样挣扎都逃不掉了。抓捕魔鬼鱼是非常危险的，如果被尾巴上的尾刺刺中，足以让人短时间内嗝屁。大家感觉这么危险的捕捉，值不值得呢？面对于资源丰富的海域，渔民不甘于白天的捕捞，晚上还要加个班，来一个夜间鱼叉叉，不仅能捕到非常漂亮的热带观赏鱼，还能捡到2个大脚鸭子长的大海参，这让一年吃不上2条鱼的小编哈喇子都浸湿了衣衫。在印度尼西亚的卡里蒙贾瓦群岛，渔民会在傍晚之前驾驶小船前往荒岛海域，等待黑夜来临时，便是他们捕鱼工作的开始。哈拉少和哈喇子两兄弟穿戴好装备，将网兜丢入水中，检查一下鱼枪，随即便跳入水中。脚下有一只正在逃跑的螃蟹，看蟹背很漂亮，这是一只翻沙面包蟹，被哈拉少捏住蟹身挡住了去路，背上有7个大小不一的红色圆点，看个头差不多在3、4两的样子，可以作为观赏蟹养殖，将其收入网中。紧接着在一块珊瑚旁发现一条背上长满尖刺的大鱼，身侧还有棕色条纹。不得不说，海洋中的鱼类确实比淡水鱼漂亮，被灯光照射住的鱼儿并不会立刻逃走，正好恰恰相反，合适的光源还会吸引住鱼儿。等待合适的时机，哈拉少一击命中鱼儿的身体，一番挣扎便失去了抵抗力。其实印度尼西亚的浅海区和菲律宾非常相似，较浅的海域都在1米至3米左右，海底都生长着各式各样的珊瑚礁石，非常漂亮。这时哈拉少又刺中一条大鱼，看个头比刚刚那条大一些。有知道其名字的朋友可以跟大家科普一下，
随即在一片珊瑚中看到一只大海参，其身体颜色和周围环境融为一体，如果不是经验丰富的渔民很难分辨。由于海参水分充足，被卡在了礁石缝中，这么大的海参真是此生初见。在一个夜黑风高的夜晚，哈拉少潜入海中准备偷袭一众鱼族。一只个大体肥的墨鱼正悠闲地在海中散步，殊不知哈拉少的一记鱼枪让其墨洒当场。待喷完腹中的墨汁，哈拉少将墨鱼提出水面，此时的挣扎显得多么无力，再次潜入水中，在一处礁石缝中发现一条躲藏的鱼儿。哈拉少上来就是一记鱼枪，将其一把拉了出来。海鱼的颜色大多都是七彩斑斓的，受伤的鱼儿不停挣扎，最终挣脱了矛头，落在下面的珊瑚上。由于矛头刺穿了身体，想要逃走简直痴心妄想，最终又回到了哈拉少的五指魔爪。其实海中很多漂亮鱼儿，我们都叫不上来它的名字，就像下面这个，长着尖尖的嘴巴，身体也由多种颜色组成，但这种被列为珍稀种类，只能远观欣赏一下。就在不远处，哈拉少又发现一只大海参趴在礁石上一动不动，但总感觉就像树干一样硬邦邦的。海参不都是很软的吗？这样看比刚才那只要小一些。没想到在这里还能看到短尾红鱼，和鳐鱼长相类似，都有一副又大又圆的身体，不过短尾红鱼的尾巴要粗一些，这种鱼也是不能捕捉的。来到不远处的珊瑚旁，正巧看到弟弟哈喇子正在捕捉一只大龙虾，看龙虾的两根触须很长，虾身比手掌还大。今天哥俩的收获可谓是收获满满。瞧这一串的渔获，下面网兜中还有大龙虾和超大海参，这一串渔获就更多了，足足20-30条，好几个品种。缩水后的海参就要小多了。将渔获放入冷冻箱，哈拉少和哈喇子也要回去了。今天的渔获收入足够哥俩挥霍几天了。生活在印度尼西亚的渔民真是太幸福了，在海中直接开启减渔模式，真是让普通的钓鱼者羡慕不已。在绝对的资源面前，所有的钓技都变成了笑话。这里是印度尼西亚前海区的一处渔村，村里只有10几户村民，房子都是用木头和棕榈叶搭建而成，看着十分简陋。他们常年都以捕鱼为生，虽然过着衣食简单的生活，但村民的幸福指数却很高。这天，他们发现海滩出现了狮子鱼群，准备拿着渔网去围堵一下。路过沙滩，还有好多死去的小鱼。对于小编这种一年吃不上2条鱼的小伙来说，看着十分可惜，真想捡起来生火，来一份烤鱼盛宴。此时卷毛和大壮发现了鱼群的位置，拖着渔网向鱼群走去。转眼他们把渔网围成了半圆形，但围住的面积还不够。卷毛拖着渔网一端向前跑去，渔网对面就有鱼群，这时候就要和鱼儿赛跑了。跑得快，围住的鱼儿就多，现在水中不时就会泛起一个大水花。很快卷毛就将渔网围成了一个大圆圈，在渔网的边缘能看到鱼儿在不停地挣扎，很显然是被渔网网住了。大壮提起渔网，拿着木棍对着鱼儿就是一顿敲打，直接将鱼儿拍到围网外面，但逃是逃不掉的，因为鱼儿被拍晕了。将拍晕的鱼丢进围网内，同伴拿着鱼叉刺向渔网上的鱼，大壮则是拿着木棍沿着渔网不停地拍打被网住的鱼，这样鱼儿就失去了挣扎的力气。被网住的鱼非常多，一条挨着一条，大家是不是很羡慕呢？你能想到在这么浅的海滩就能捕到上百条狮子鱼吗？在印度尼西亚的海滩，海水深度大约20多公分，却出现了数百条鱼群，被闻讯赶来的渔民抓个正着。他们抓鱼的方式也很特别，并没有着急将渔网拉到岸边，而是手拿木棍先将鱼儿拍晕，这就是被拍晕的狮子鱼。此时在围网内的海底躺着许多被拍晕的鱼儿，看着个头不是很大，能有个半斤左右，不知道这种鱼在这里能卖到什么价格。就算不是很贵，但奈何狮子鱼的数量足够多。围网距离村庄不过40-50米远，从这个角度望去，就能看到整个村落的全貌。在脚下还有一条没有完全失去动力的狮子鱼，刚刚挣扎了一下，小胖捡起丢在礁石上。在前面还躺着2条被拍晕的鱼，看来今天卷毛和大壮要满载而归了。这种抓鱼的方式还是第一次见，感觉非常刺激。如果在国内能有这么好的资源，想想都非常激动。试图逃跑的鱼儿都被渔网挂住了，先用木棍拍晕，再摘下来丢进围网内。现在已经数不清拍晕多少条了。很快围网内的鱼儿差不多都被拍晕了。大壮拿着编织袋开始装起鱼饵，卷毛则开始收网。这一网足足抓了几十条狮子鱼。紧接着在前面又发现了鱼群，卷毛和同伴2人拉着渔网，合力围成了一个大圆圈，估计这次又圈住不少渔获。小胖将手中的木棍丢给卷毛，接下来等待鱼儿的就是头晕脑胀了。沿着围网看去，都是被网住的狮子鱼。这就是印度尼西亚渔村捕鱼的日常生活，不出海捕鱼时也会在海边小捕一下。今天一共抓到3个编织袋的狮子鱼，足足上百条。这对几位年轻的渔民来说，也能换取不少的收入。回到岸边会对渔获进行清点，然后卖到附近的收购站。你们那里都叫它什么鱼呢？